大家好，这篇跟各位介绍的是如何下载 Flash Player。 Flash Player 的下载网址可以到这部影片的下方说明栏位直接 copy 就可以的。我们进到下载网页，取消勾选可选购的供应项目，选择立即安装。到下载项目，开启已经下载的 DNG 档，选择安装程式，选择打开，输入密码，现在显示需要关闭 Safari 才能继续安装 Flash Player。 关闭 Safari， 选择重试，选择完成，这样子 Flash Player 就安装完成了。建议安装完之后最好把浏览器关掉，再重新开启使用。谢谢。